不嫌这啊，谢谢啊，谢谢啊。来一会你这院子比较大。好的。这树荫下还挺凉快。我们现在到了一个自驾驿站，为啥要选自驾驿站呢？因为这儿有水有电。来伊宁这边每天又是36、7度，太热了。如果我们这个车不开空调，电还够用1周，但是要是要用空调的话，2天。昨天已经用了1天了，今天要是不充电，今天就把电用完了。对，这儿好，这儿1天才20块钱，可以吹空调，也可以洗澡啦，哈哈哈。也可以洗衣服是吧？瞧车，哎呀，就昨天走那个烂路走的啊，这车一层灰，黄土。我一会儿擦一下车。好，先把电充上。其实充电去那个新能源的充电桩也可以充，对，但是充电的地方又没有水，是的，还想洗衣服，这就很尴尬。这就很方便了，这儿相当方便。刚才问了，还有饭，可以吃饭，真不错。小马，这个方便啊。用多少电就收多少钱。对，1度电2块钱。正在检测设备功率，它是预扣费，还要先扣钱，支付完成。开始充电。我好像听到启动了。OK， 充上了。有。现在有52。有。开始充电。水箱也空了，加水。充上了，该加水了。现成的管子。直接用这个就行了。对，用它的管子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可以。咦？哎呀，这是这都呲开了。这儿。这是浇花的管子。你没有管子是不是？我有。那你把你管子接上。好。我现在有4根水管。可齐全了。开水。可以，应该不会掉下来。不会就。你反正前面不要逼死。你近点。有了不？有了。OK， 好的，不错。水电都加上了。挺不赖。不得不说，你这个发型还是挺可爱的。哎，这树上有果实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胡桃树。好多呢。这应该现在还不能吃的呢。对。哇，好多果实。是的。我这回该擦车了。那我去做饭了。好。哎呀，这踏板还能踩不？都是泥。哦，都是我的工作呀。太脏了。给你看个地方。啥呀？看。哎呦，这是什么呀？这土也太多了。现在车里也一层灰，我还得把车里擦一遍。把我的洗车套装拿出来，接点水。你去帮我弄点那个洗衣液。好。洗衣液来了。到这里。
倒一个就行，你看倒哪个桶？够吧？够了。这梯子我一次都没用过。这梯质量可以，我300多斤，没问题。这么能承重的？啊。安全不？你慢着一点呀。OK。站稳了，不用我扶你吗？你扶也扶不动呀，我即使往下掉你也拉不住呀。现在加上水了，我准备先去把衣服洗了，然后就可以开始做饭啦。这次衣服好久没洗了，估计有1周的衣服吧。这些就是我今天要洗的衣服了，太多了。先洗浅色的吧。3、4、5、6、7，这7件浅色的可以一起洗。这个洗衣机放这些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丢一颗小球球进去。OK， 打开洗衣机按钮，这样就好了。一次洗7件短袖，完全没压力。好，摁电源，开始。洗上了，剩下的深色的再分次洗。我现在就可以开始做饭了。先把它们堆到沙发上，先焖个米饭。今天我准备炒2个菜，西红柿鸡蛋还有尖椒炒肉。这2个是憨憨哥最爱吃的饭。既然今天有电了，我就肆意的用会儿空调，这样我就能凉凉快快的做个饭了。先洗个西红柿。这冰箱不知道为啥这个温度呀很迷，我调的是0上3度，但是呢它会根据外面的天气变化然后自己调温度。外面热的时候它就特别热，比如说现在它就到0上8度了，然后外面如果冷的话它就到0下1度了。只有是比如说20度这种很舒适的天气，它才会按照我设定的温度来控制，所以就感觉导致这个西红柿有点冻住了。不过也没坏，还能吃。憨憨哥哥，你忙着吧，我得晾衣服，你帮我把遮阳棚打开。快洗完了。OK， 我也快切好了，可以炒了。晾衣服喽。够了，衣服都晾上了。现在准备开始炒菜，配菜都做好了。这第2波衣服也洗上了，车擦干净了。蓉妹妹要开始炒菜了。你洗衣服就这么几件吗？这是浅色的，然后第2波正在洗呢。还有波深色的。炒鸡蛋。是的，这挺安静的啊。哦。你擦车累吗？累。没事，等吃了饭就又有力气了。然后开始打羽毛球。今天一点风都没有，太适合了。热呀，主要是温度太高。对，我在车里开了会儿空调，然后等关了以后，立马又热起来了。你看，之前的小油用完了，大油现在也有地方放，就买大的吧，大的还便宜。解锁一桶大油。这是新疆的，新疆的伊犁油，不知道咋样。预计不错。然后我现在喝的奶啤，味道还不错啊。太不错了，就是那种碳酸乳酸菌饮品。
我觉得我今天的西红柿鸡蛋超香，比之前炒的都好吃。比你都香吗？我看，哇，确实不错啊，可香了，闻到了，闻到了。可以出锅啦。你能离锅再远点吗？不是这个肉呀，它溅的油比较大。这是做什么菜呢？尖椒炒肉，应该戴个防护面具，穿个防护服。我感觉后边的衣服白洗了，油烟全跑到衣服上。没有，我挡着呢，我这么大型。尝个小青椒，熟了。熟了，味道不错。